杰克奥特曼为了保护人类战败死亡了六次，让我们一起点亮小爱心为杰克奥特曼加油吧。一，杰克被希波利特星人变成了石头。叫谁也无眠，提笔惊扰烛火，回忆难写，看人间故事都逃不过离别，数不完的阴晴换圆缺。让我们一起靠六六六为杰克奥特曼传递光吧。世界的眼泪，二，杰克被怪兽打败冰封并大卸八块。心事谁了解，唯有明月来相随，思念与我眉间有几分憔悴。半生风雪吹不散岁月留下的眼泪，换不回青丝已经成灰。三，杰克被摘掉计时器变成了一张纸。爱恨缠绵，图我孤影自怜，自叹又几遍。奥特曼太伟大了，看得我都想哭了。四，杰克实力不敌被萨沃尔斯打败。双月落庭前，叫谁一夜无眠，提笔惊扰烛火，回忆难写，看人间故事都逃不过离别。五，杰克被普利茨莫打败变小吃掉了。半生风雪吹不散花落世界的眼泪，换不回孤雁总要南飞。心事谁了解，唯有明月来相随，思念与我眉间有几分憔悴。六，杰克被电波怪兽打败并变音。月留下的眼泪换不回，心思已经成灰。结局谁来写，写不完爱恨缠绵，图我孤影自怜，自叹又几遍。半生风雪吹不散岁月留下的眼泪，换不回